法，即羊、羔、沙、马、罗、牛六家所融合而成。六合相法讲究一节、二季、三郎、四长、五拿、六指之六合用法，而以中平江为根。此外，这个是有很多腿法，其中包括四腿、蹬腿、盘腿、单飞、冲腿、坐盘等等。深入易学难精